就感觉足期待，今仔日会当和大家相见面，真想很想念大家啦吼，真欢喜今仔日咱看到大家拢真好势，拢有真有精神的坐伫遮来做伙来敬拜上帝，来同心来祈祷。主你灵敏的上帝，感谢你，感谢你赐福，愿每一个人拢有。望较无一个较无的神来想要来亲近你，来恳求主你用你的话语，用你的听，你的恩典，灌压伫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内，互阮的生命会当对你会当搁种出活水，互阮搁较有气力，会当跑走上天的道路。愿安尼约无祈祷，感谢阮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圣经。咱拢知影，圣经是上帝的话语，是上帝对咱的启示。上帝透过圣经来介绍，咱来介绍，伊是什么款的上帝。咱所敬拜，咱所仰慕，咱所祈祷的上帝，到底是属于伊有啥物？伊所喜爱的到底是啥物？透过圣经，咱搁较明白咱所敬拜的上帝。总是除了圣经以外，上帝啊。透过大自然来咱来启示伊家己，有侪介绍台湾的影片，伫即几年来一直在出。伫遮个影片的中间，一直会讲着台湾实在是一个好所在。这绝对毋是老王卖瓜自卖自夸吼。事实，台湾虽讲咱台湾足细粒子的，总是台湾有关山，有有溪水。有山谷，有边缘，有海洋，有侪真丰富的生态环境。头拄仔一开始，伫阮囡仔咧传歌时阵，第一首诗歌讲舅舅，讲鸟仔咧叫啊吼。啊，鸟仔舅舅咧叫的时阵啊，咱若听着鸟仔啊汪汪咧叫，你迄当时我就有一个感受，我常常感觉毋是。我的人敢毋是伫个礼拜过，我的人敢是踮伫上帝所创造大自然的下面。迄当初我的心感觉足开阔的，毋是想着这个建筑物约束，是我的心已飞去上帝创造的内面遐。咱伫上帝创造的内面，咱会发现讲，无论是地上的走兽、精星、航看。海中还有大鱼，还有侪足无共款、足侪种的活命的动物，包括咱知影讲，伫个绿岛来屿有很丰富的珊瑚礁的这样子的一个生态。迄只是讲天顶的飞鸟、种种，这个种种伫上帝创造的下面，拢有属于因家己所徛起生存的迄个空间。那安尼，上帝也有真水的色彩来装他伊所创造遮个。咱也发现，上帝对特别弱小的遐个通看，伊用大自然的色彩，真做因的保护，互因袂真紧就互伊的天敌掠走。我们讲说保护色啦，有一些昆虫，特别是昆虫啊，它们有特别的保护色。譬如讲，咱较知影草莓啊，它的品种，伊若是活伫个迄个真侪的草莓迄种的，伊身躯草莓啊身躯的色味就是较活迄个草的色味。啊，总是伊若是较生长伫个较高大枯大的迄种的所在，伊身躯的色味就毋是草的色味，伊的色味头活伫迄个土，就是干的。稻草迄种的色味，所以它身上的颜色会随着环境，上帝互伊无共款的色味。安尼伊就较袂，在一个基础上，在一个原则上，它就比较能够得到保护。啊，咱伫倒倒的色味应该是啥物？你感觉？伫倒倒的身躯，咱的色味应该是啥物款的色味？小有一条变彩色，要看吗？彩色。啊，较大声的条变啊。彩色。白色，光的色味。
嘛吼，光就是敢白影影迄个白色。咱基督徒吼，照顾起来是迄个光影影迄个白色。迄若是光，因为咱若是光，咱若是光影影迄个白色，咱就真意爱画上帝光。因为咱是光，细拍光，伫大拍光的顶面，咱就感觉讲，就有安全感。我们不会觉得很突兀，好像很容易就会被天敌啊被抓走这样，我们就会很安全，我们就有安全感。总是虽讲咱光影影吼，总是咱不表示咱袂受到攻击，因为咱犹原有需要，咱犹原咱踮伫世间，难免也会有肉体的需要，想要满足家己的需要。有时啊，咱也有目睭的需要。会一直会注重日光下面的成就，有时啊，咱也有追求人生的骄傲，想要高举家己。所以，因为咱活伫这世间，就定定有这三种的需要，引诱咱，互咱身上的迄个光、迄个白色，有时啊，敢无遐尔白，就敢迄个灯啊，咱知影讲，迄个灯有时啊，若是毋是？如果它要坏掉了，就会敢若淡薄仔安尼无遐尼光吼，会安尼暗安尼。那这个时阵呢，咱受到引诱的时阵，受到引诱的时阵，咱性命无遐尼光，魔鬼就真哦趁这个空来攻击咱。啊，伫这个时阵，咱若要闪避的时阵，若真紧，搁避伫咧上帝内面的时阵，祈祷、倚靠。交托，咱搁追求听条上帝迄个精准的时候，咱可能咱心就讲，好像我们小时候，小孩他们这些年轻人在玩一些就是手游，就是手机的那个游戏啊，好像又补血了啦吼。教音的功法，他们又补血了，他们能量又哇，本来一有要发起的迄个光吼，都哇都定心都抖起来，吼就又很有力量这样子。所以呢，咱有时啊。若是避着所在，避去上帝遐，咱搁继续会当发光，咱搁继续得着安全的保护。总是咱若避毋着方向，避毋着所在的时阵，就可能互魔鬼吞食去。当咱发现，迄才是咱已经受洗诚侪基督徒的迄天，咱就定定敢若徛伫光明甲黑暗的即个交界。当迄天开始，咱就敢若亲像。踮伫个光明甲黑暗的交界，伫这个交界中，咱一直伫遮安尼踏来踏去。有时啊伫咧光明，有时啊伫咧光明，有时啊搁行去黑暗。照讲，咱咧跑走天路的时阵，伫这个过程的中间，咱应该是立志爱为迄个光明的方向直直行去，安尼才对。毋过咱会对着魔鬼撒旦，随时拢咧敲找一通困食的人。今仔日的经文18、19、10，遐有讲着，伫落尾时有喜乐的人，照家己无敬虔的思欲来行。啥物叫做啥物叫做喜乐的人呢？这个爱喜乐的人，意思是讲有一寡人爱体笑别人的信用，有一寡人真爱体笑别人的信用，因是意爱制造纷争、趁血气。无甲信心结连的人，伫外期，咱讲伫落尾即个时阵，会有一寡人就是会定定会压迫咱的信用，迄才是发生一寡代志，互咱已经想要落头，想要放弃，互咱我倒转去黑暗的像咱即马即个时间就已经是热期啊，对耶稣搁活了后。对2000多年前，耶稣搁活了后到现在，到伫落尾，到伫耶稣搁来遮长遮长的时间，因为咱毋知影耶稣当时搁来。总是对耶稣搁活了后，到今仔日，到以后，这段时间拢是叫做热期，拢是伫圣经内面叫做落尾的迄个时间。这个时间。有这三种人，会互咱会感觉足实际的。咱来看头一种就是咱拄则所讲的喜乐的人，爱体笑别人信用的人。这种人咧，定定会用无敬虔的话甲口说，
考试一寡就认真追求真理的信徒，因常常可能会安尼讲啊，上帝哪会互你碰到即种的代志？实在想拢无啊，无彩无彩你遮尔啊忠心服侍，无彩你做人遐尔好，无彩你遮尔啊疼家己姊妹，无彩你是偌尔好的人，啊上帝哪会安尼？上帝哪会无甲你保守？上帝哪会无听你的祈祷？即句话听起来真有道理，即句话听起来亲像是咧安慰，总是即句话含咱的真理无解共款。但是即句话讲，即种话的人会互咱对上帝产生遥疑，引诱咱离开上帝。咱着知影。咱人毋是因为咱所行是偌好拄偌好，才来称做义的。咱服侍上帝，咱奉献，咱彼此相疼，是出对，因为上帝疼咱，上帝互咱的恩典，咱不过是回应上帝的疼而已。因为咱所得到的这一切，原本拢是不配。咱原本是不配啦，咱所做不过是应当的，咱袂使讲哦，我做这偌好拄偌好，所以上帝啊，你爱甲交我条件这个意思。咱的信用毋是安尼，咱的信用毋是咧交换的。像一早起，下摆拄好讲，看伫路边，即个月来拢有足侪人咧拜好兄弟，无输进前。未信耶稣的时嘛是有咧拜好兄弟。安尼对男亲媳妇吼，安尼看，我着安尼行，安尼一路看因拜啥，看到了想讲，遮物件一定是因家己爱食。我进前拜拜的时阵是，买物件来拜嘛，着传家己爱食的，我传囡仔嘛是传囡仔爱食的，哪有可能买一项物件，阮家己无爱食去咧拜？无可能嘛。所以拜来拜去是咧拜啥？拜家己啊！拜来拜去，其实就是咧拜家己嘛。最后这个物件拢是家己爱食的，对无？所以有时啊，咱感觉是讲和上帝咧交换条件，这是毋对，因为咱有时啊会受到这世俗价值观的影响，就感觉讲，咱做好人，咱做逐项好事，就应该爱有好的安怎？好像有好。就是有好报安尼，总是咱卖记，咱发财就免记，咱拢发财就免记，而且咱的上帝，咱的主耶稣基督，伊也无求家己有啥物好的结局，伊为着咱牺牲伊家己的性命，伊为着救赎咱，上帝为着救赎咱，伊牺牲家己独生囝的性命。在座我毋知大家咧，至少我无法度，我做袂到。若是爱为着别人牺牲我家己的囝的性命，我做袂到。这点我做袂到，是自己主动愿意的哦，不是说被迫接受的，是主动意爱安尼做的，我做袂到，我做袂到。所以咱知影耶稣的上帝，耶稣的疼是对咱的疼是偌尔深，所以咱实在是袂当含伊。谈条件，袂当讲哦，安尼来甲你安慰的时阵，会感觉互咱大家对上帝信心产生摇疑的时阵，即种的安慰，即种是出对真理的安慰，即种的话，咱着爱细心，毋通安尼甲咱的上帝来打脸啊！我们不要给上帝打脸这样。所以咱毋通踢球别人的信用，咱也袂当落井下石，等别人咧拄着艰苦心代志，都袂使讲啊，哪会安尼啊，无彩安怎，咱千万莫安尼来讲。好，第四种人就是爱分党结派、制造纷争的人。佫有一寡人咧，会伫教会内面甲人点名做记号，伊可能会安尼讲。伊可能会讲吼，啊，即阵人吼是属于敢若是较属灵的灵魂的啦，啊，即阵人吼是
较爱读圣经的，啊有一寡人吼袂冷袂烧，定定祈祷的时阵，讲啊做伙来祈祷哦，伊拢点点，那无出声，敢若袂冷袂烧咧，伊就开始咧，因遮的人就开始伫教会内面讲分，因家己甲教会的人分组啦，遮人一组，遐人一组，遮人是倒一种，遐人是倒一种。啊，有时啊会讲，哦，有一群人哦，像是敢亲像玛利亚迄种的，点点爱听道理，总是吼，啥物代志拢讲放互人去做啦。哦，大家别无因气气啊，伊就定定听道理尔。啊，有时啊，可能会讲，啊，有一寡人吼，亲像马大安尼，无因气气啦。啊，遐个人吼，可能对听道理无兴趣，所以就家己当做足无用的，足无用的，哦，无用啊，无法度去听道理安尼。有一寡人会亲像安尼，掠家己是审判官，搁用错误的想法去判断圣徒，将教会内面本来会该站分组，伊家己甲教会分组啊。而且搁伫咧私底下讲一寡无四三的话，互彼此之间无爱有交涉，信仰有团体，因为安尼彼此失去信心，失去结连，失去彼此相听的心。第三种人就是叹血气、无甲信心结连的人。有一种人拒绝去听信息的提醒，伊感觉家己拢无啥物好改变的，也毋免改变。家己永远拢是对的，需要调整的拢是别人。即种人因出在因心中迄个无平安的迄个感觉，迄种的感觉一直存在。即种人出在因定做无听到圣神甲因的提醒，因毋愿好好面对现实，一碰到问题就闪避，好像我们讲的鸵鸟心态，你碰到问题就把自己关起来了，都无爱睬。毋愿搁一厝破碎家己，毋愿搁一厝来调整。各位兄弟，咱每一个人拢有无共款的背景，但每一个人也有无共款的过往。若是有一种过往，一直甲伊颠掉咧，甲你，互你一直踮伫咧黑暗。当咱徛伫光明较黑暗的交界时，若是有一种的过往，一直互你要挖头看迄个破碎的迄个过往的时阵，你搁较爱轻调上帝，因为你要活的，活着就还有希望。无啥物物件比死去即件代志，搁互人感觉无望的。总是咱知耶稣已经对死国活，就算你感觉过去迄项代志已经无可能啦，已经死去啊，已经无可能啊，无可能伫你的感觉顶面，伫种种你的经验的顶面，你感觉无望啊啦，免想啊啦，无可能啊。总是咱就会记住，耶稣已经对死国活，无啥物物件是无可能的代志。耶稣若对死国活，伊阁找派圣神保惠师来做咱随时的帮衬。有时毋是圣神无气力，有时是因为咱无想要和圣神结连，是因为咱无要顺服，毋愿交托，毋愿牺牲看无家己。有时是咱家己无爱和圣神结连做伙。伫马太福音书上着要28章遐讲着，咱讲真实大使命。耶稣讲，恁着去，互万民做我的门徒，奉父囝圣神的名，甲因行洗礼。既然我所吩咐恁的，着假是应遵守。既然我所吩咐恁的，着假是应遵守。各位兄弟，咱受洗礼，毋是受洗了后就无代志啦。咱的大使命是到遮安尼啦，咱大使命后壁讲两句话真重要，就是既然耶稣所吩咐咱的，咱拢爱教导因来遵守。总是咱要教导别人的，正咱家己爱先挑会知。咱受
是要做移动的运动，但应该家己本身在教导人进前，咱家己本身就爱成做一个会当顺顺真理，甲耶稣做见证的人。咱来教会，毋是要满足家己，毋是亲像遐会拜拜，拢是咧满足家己的私欲尔。咱是要来满足上帝的心。咱应该伫咧真理的道路锻炼家己，会当挑战，互家己一直维持踮伫对面的所在。所以今仔日经文20节、21节就讲到讲，20节、21节讲，若是所听兄弟啊，就伫恁正信的心家己去做，伫圣性来祈祷，就伫上帝听家己保守，毋望咱的主耶稣基督的灵命到永远。这50节经文已经在教导咱要安怎持守伫真理的中间。第一，有讲着爱伫个正道的顶面，咱来起造家己。顶礼拜牧师传道缀秦孝平去大梅山教会，伫遐的民宿办行尔。行尔上尾一天礼拜，阮到伫大梅山教会喊做伙来做礼拜。大梅山教会的教友比会友还要多。会友咱都知影会友嘛吼，受洗了就是会友，教友嘞，教友就是有参加教会活动，总是也无洗礼啦。就是阮平常时拢有关怀关心，譬如讲咱即摆英法主好处边要开始啊，遐嘛算咱的教友。吼，咱带来福音朋友，迄嘛是算讲教友吼。大梅山教会的教友比会友较侪。因的教育是属于倒一种的教育，因的会友差不多50、60个人尔，总是因的教育可能有100几个。因最特别是因的囡仔、儿童、青少年，因最拢是弱势家庭，食袂饱，家庭破碎，也失去亲人的照顾。这个囡仔，伊无法度伫咧因的厝内底好好成长，伊就走来教会，想讲教会毋通食，有人会疼，有人疼惜，有人照顾。这个囡仔拢总咧教会时代，想要找一个通食饱来接纳因的所在。所以教会除了关心供应因生活顶面的需要，搁较注重因信仰顶面的培养。迄天阮咧做礼拜的时阵，我看到的实在是感觉真感动。因的儿童和青少年和大人做伙做礼拜，光是小孩哦，他们小孩其实都不太是他们自己会有的孩子，都是讲对啊说过，哇靠，实在是无法度啊，弱势家庭的囡仔，伊就安尼做规排，差不多有30、40个囡仔，就是儿童。青少年也差不多30个左右，因为囡仔，因为伊做这个事工做诚久啊，所以有个青少年就对自细汉就安尼来教会安尼变青少年安尼。所以规个礼拜人差不多有2/3都被这些孩子做满。他们做礼拜的时候，因做礼拜时就凉静，就安静。看到这个画面，我就咧思考讲，因教会的同工是安怎教导这个囡仔？来到教会头一个重要的代志是礼拜，是敬拜上帝，这是第一个重要的代志。这个同工，因为我嘛和遐个传道，因为遐有一个传道是完全就是负责迄儿童青少年遐一部分，伊嘛是团队的学生。伊讲，遮个囡仔青少年实在是，有时伊也感觉足想要放弃，足忝的啦，因为有话代志见讲就毋听，嘛是足歹教安尼，总是因无放弃。虽讲有时同工彼此顶面感觉足想要放弃，足忝的。有时囡仔大汉了，比如说青少年考大学了后就离开啊，
囡仔对细汉儿童带到高中、国中，然后就离开，就安尼，一年过一年就安尼溜，伊就感觉讲啊，足实际的，拢无啥物人有地教导安尼，总是为着上帝的心意，因做伫上帝的心上，做伫上细汉的兄弟的心上，就是做伫耶稣的心上，因掠着的即个真理，一直咧陪伴遮个囡仔，教导遮个囡仔，因知影讲，恁会当得到遮一切，拢是对上帝来的。父母时代咧做，囡仔拢咧看。咱若要培养咱有敬虔的后代，首先咱就爱注重家己的真理顶面的造就。咱就爱照起工读圣经，定一公重代志，就爱带因做伙来祈祷。咱有细囝的家长时代，咱是毋是将即种的真理定根伫咱囡仔的心上？咱家己身上活出即种的信命，咱就爱定读圣经，参与一寡装备的课程。无论是查经祈祷会、只要真理班，或者是外口话真好的课程，咱拢应该积极去参与，去装备家己，会当伫真理的顶面造就。咱随时准备好家己，就随时教导咱的细囝。先讲来，咱要是借着信心，逐方面来祈祷。针对基督的精兵，咱的一生拢伫受锻炼的过程，咱定定爱做选择。做啥物选择？有时咱爱选择是要向前，还是退后，还是停止？咱要选择是要参与，还是拒绝？咱要选择，咱爱有所调整，还是继续坚持？咱有时爱选择是要和好，还是继续就离开，拢莫相差。感谢主使咱信心宝贵师引带咱向上帝来祈祷。咱伫祈祷中就爱操练家己。咱伫祈祷，绝对毋是讲上帝我祈祷啊，你爱听哦，你爱照我来做。绝对毋是，我安尼讲想家己心内伫感觉讲，咱是安尼。咱咧祈祷就爱顺服上帝的主权。上帝若是爱咱做调整的时阵，咱是毋是甘愿做调整？咱是毋是甘愿做调整？因为咱若顺服、甘愿做调整的时阵，伫祈祷要去做，然后顺服调整的整个的这个过程的中间，祈祷调整，祈祷调整。伫这个中间，咱就会愈来愈知影上帝的心意到底是啥物。然后咱所祈祷的，咱拢讲，我们祷告不可以妄求。有时咱一开始较对上的，毋是真实在的时，可能咱会妄求。总是当咱伫咧祈祷、调整、顺服的这个中间的过程，咱就愈来愈袂妄求，因为咱愈来愈会知影，啥物款的祈祷是上帝意爱，是祈祷伫上帝的心意，互上帝的心会当得到完成。所以咱就爱借着信心来祈祷。毋通为家己祈祷，也为别人来祈祷。咱逐礼拜唱歌内面拢有代祷的事项。来，其中有一项是为着小家的成员，咱拢有分组。之前你若无你的家长有去找你吼，你来甲牧师答。因为之前牧师伫咧讲即会的时阵，你的行家讲是讲，恁家的做家长、副家长的吼，你着爱去找你的家人吼，甲伊讲，我是你的家长哦，我会为你祈祷，吼，类似安尼啦。伊若是你的家长、副家长，若是诚无闲，袂去找你的时阵吼，你甲牧师答，吼，牧师会叫伊家己关心者，为你祈祷，吼，不要紧，吼，咱家己人不要紧，好。所以咱定定为着别人祈祷，毋是讲家长为着。不是只有家长、副家长为了小家成员祷告，小家成员彼此之间嘛会当互相祈祷、互相关心。第三，
要来保守家己，定定伫上帝疼内面。上帝将有无共款人放做伙，无论是伫个家庭，还是伫个教会，亲像是一道色香味俱全的料理，一道好吃的料理，一开始一定爱洗、爱切、化开，都爱调味，然后嘞有会修，还要经过火一般的试炼。伫这中间，圣神若互咱看到家己需要调整的所在，可能迄当阵咱会感觉真无爽快，咱会好心迄种感受。咱无想要真正需要调整的是家己，因为咱无想，咱的本性拢无想要互人看清。行了家己的头，永远拢仰袂起来，好像我们都永远无法抬头挺胸安尼。帖撒罗尼迦前书第5章讲，上帝惊着咱，毋是来拄着受气，是要对咱的主耶稣基督得着气。兄弟姊妹，伫上帝完全的听内面，咱应该无惊吓，咱毋要惊去做改变，咱也毋要惊互人看轻，因为上帝无照咱的罪过款待咱，也无照咱的罪恶报应咱，因为天离开地遐尼悬。伊的慈爱对敬畏伊的人也是遐尼大，东离开西遐尼远，伊互咱的罪过离开咱也是遐尼远。这是上帝的应允，咱领到的是真理。所以咱若想要坚固，照安尼来看，咱若想要坚固对信仰里面有犹豫的人，咱若要将一寡人对迄个中间救出来，咱就爱家己谨慎。就耐心伫正道的顶面稳稳徛在，就爱读圣经，常常祈祷，保守家己团体，上帝所调的这个团体内面，有足多人还伫咧光明甲黑暗的交界，相下当打相助，伫正道的顶面犹豫无平安，咱就借着信心的快乐，改变换心，持守正道。上帝拣选咱，呼召咱进入教会，对黑暗进入光明的所在，咱就回应伊的听，毋通拍散家己的身份，就立志对黑暗甲光明的交界，直直往光明行去，莫阁挖倒转，莫阁倒退步。咱若是光明的，就意爱踮伫光明，安尼就会救别人甲咱家己。本身，咱三个来祈祷。因为上帝感谢你，赐予阮理智性的话，感谢主你拍开阮的心，听主你的教示。感谢主，互阮会当顺顺信心，无顺顺铁气。恳求主也保守阮家己，每一天拢会当踮伫主的听，踮伫主的光明的中间。愿下日仰望祈祷，感谢，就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感谢。